其实前面戴了2-3次之后就非常习惯，因为其实我觉得它那个面罩是非常符合整个脸上的这个人体工学的，我自己觉得戴起来是还蛮舒服的，而且当它在供氧的时候，我自己会觉得其实真的还蛮舒服的这样。这个外景它有这种吸便型，对，其实非常方便。2-3天啊，3-4天的这种必须要去出差或者是有这种小旅行的话，其实这种旅行用的是非常轻巧、非常轻便，任何时候都不要忽视自己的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就是最好每天都使用它。